今天换比较少一些，邻居今天换了很多黄鲷，今天我也装上好几包渔网，正准备去放一下。走，大家好，我是馒头，今天运了5、6包渔网，现在已经到这里海域了，正准备从这里放。来吧，差不多了。 现在已经开到这里海域了，前面湖边快要到了，来了，来吧！哇，前面一条什么鱼？哇塞，第一条收获鲈鱼啊，开门红啊！你看，这条有6年左右，这不到1斤了，比较便宜，1斤70、80块。来，继续下。 哇，你看鲈鱼啊！你看新不新鲜？很新鲜。这刚站完不久的，这条有1斤左右，看那边。今天买袋冰鲜过来，来，现在弄了差不多快要1包了，弄了2条鲈鱼啊，今天还可以啊。哎，还丢了，来吧，又站过了。 这条有6年左右，来，看里面颜色，这1斤50、60块。哇，海里口这么多！哇，你看蘑菇鱼啊！哇，这把肯定不错。你看，弄得海水酒的这么放大，什么鱼都有。这条应该也有3斤左右。来。 哇，平头鱼啊！你看3年左右，活着。哎，前面还有一条。我这，是吧？都是刚站完不久的，都是活的。哇，兰花蟹，这是个头大。你看。 越拉越有劲，这条有8年左右，这1斤70、80块，一条都能卖到60块。来，平头鱼啊！哇，前面一个水母啊！这个平头鱼，这条应该有8年左右，你看直接上半夜的，很新鲜。来。 拿回去也不懂得弄。鲈鱼来了，今天之后可以了。附近一直都是荒大，也是兰花蟹，这粗的鱼啊，你看，这的兰花蟹都很大，这是也有4年左右。 哇，这条什么鱼？鲈鱼啊！这条有1斤左右。来，这里面，你看，一下子抓了2只兰花蟹，一堆在一起，2只在一起。哇，这条黄瓜鱼啊！ 终于让我逮到黄瓜鱼了！还有一条金骨鱼啊，这条也有半斤嘛，这半斤1斤100多了，差不多100多。现在把鲍鱼完全部做好了，今天的收获很不错，你看。 一餐都是鲈鱼跟黄鲷，还有这几只兰花蟹。今天这些起码能卖到6、700。现在回去
等下拿去市场卖，走，去搞。现在刚刚到家了，今天的收获你看，很不错，抓了4、5条鲈鱼，2条死的，也有今天抓了1条黄瓜鱼，有半斤。一些平头鱼，你看个头都很大，这里面头里面也有4、5斤平头鱼和黄鲷，还有一些兰花蟹。那好，这些就让老婆拿去卖一下，你看有勤劳就有收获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关注和点赞，拜拜。